猫咪作为人类的好伙伴，总能在我们的生活中带来无尽的欢乐。但有时候我们也会遇到一些养不熟的小家伙，这让许多铲屎官陷入了纠结。这样的猫咪还有必要继续喂养吗？今天就让我们一起来探讨一下这个话题，看看如何与这些难以驯服的猫咪建立深厚的情感纽带。了解猫咪的习性，解开养不熟之谜。每只猫咪都有自己的性格和习性，有些猫咪天生独立，喜欢独处，不太愿意与人亲近，而有些猫咪则非常亲人，喜欢与人玩耍。因此，我们不能简单的用养不熟来评价一只猫咪。对于那些看似难以驯服的猫咪，我们需要深入了解它们的成长环境和经历。有些猫咪可能因为曾经受到过伤害或惊吓而变得警惕和敏感，有些猫咪则可能是因为缺乏与人的互动而不知道如何与人相处。只有了解了猫咪的背景和经历，我们才能更好地理解它们的行为，并采取适当的措施来帮助它们。耐心陪伴，建立信任是关键。对于难以驯服的猫咪，耐心和陪伴是建立信任的关键。我们需要给猫咪足够的时间和空间，让它们逐渐适应新的环境和生活方式。在日常生活中，我们可以多与猫咪互动，用温柔的声音和动作来安抚它们。同时，我们也可以为猫咪准备一些它们喜欢的玩具和零食，以吸引它们的注意力，增进彼此之间的感情。在猫咪逐渐适应新环境的过程中，我们需要保持耐心和信心，不要急于求成，也不要因为一时的挫折而放弃。只要我们真心对待猫咪，相信它们一定会感受到我们的善意和关爱。因猫施策，个性化喂养更高效。每只猫咪的需求和喜好都是不同的，因此我们需要根据猫咪的个性来制定个性化的喂养计划。对于那些喜欢独处的猫咪，我们可以为它们提供安静舒适的生活空间，避免过多的打扰和刺激。同时，我们也需要定期关注它们的健康状况，确保它们能够过上舒适的生活。对于那些喜欢玩耍的猫咪，我们可以为它们准备各种有趣的玩具和活动，让它们充分释放天性。此外，我们还可以带猫咪外出散步或参加一些宠物活动，让它们接触更多的人和其他动物，拓展视野和社交圈子。在喂养方面，我们还需要注意猫咪的饮食健康，根据猫咪的年龄、体重和健康状况，选择适合的猫粮和零食。同时，我们也要避免过度喂养或喂食不健康的食物，以免对猫咪的健康造成负面影响。心灵沟通，让猫咪感受到家的温暖。除了物质上的照顾和陪伴外，我们还需要与猫咪进行心灵上的沟通。猫咪虽然不会说话，但它们也有自己的情感和表达方式。我们可以通过观察猫咪的行为和表情来了解它们的情绪和需求。当猫咪感到不安或害怕时，我们可以轻轻抚摸它们的毛发，或给予一些安慰的话语。当猫咪开心或满足时，我们也可以与它们一起分享这份喜悦。同时，我们也要尊重猫咪的个性和需求，不要强迫猫咪做不喜欢的事情，或过度限制它们的自由。只有当我们真正理解并尊重猫咪时，它们才会感受到家的温暖和我们的关爱。总之，对于难以驯服的猫咪来说，我们需要付出更多的耐心和关爱，来与它们建立深厚的情感纽带。通过了解猫咪的习性、耐心陪伴、个性化喂养以及心灵沟通等方式，我们可以逐渐让猫咪感受到我们的善意和关爱，从而建立起一种相互信任、相互依赖的关系。在这个过程中，我们不仅可以收获到与猫咪相处的乐趣和成就感，还可以更深入地了解猫咪的世界和习性。因此，无论猫咪是否容易驯服，我们都应该珍惜与它们相处的时光，用心去感受它们的存在和陪伴。最后，我想说的是，每只猫咪都是独一无二的个体，它们有着自己的性格和喜好。我们不能因为猫咪难以驯服就轻易放弃它们。相反，我们应该用心去理解和关爱它们，帮助它们过上更加幸福和健康的生活。只有这样，我们才能真正体验到与猫咪相处的乐趣和意义。